我叫杨妹妹提伊米提，我来自和田沐浴县加罕巴格乡。父母都是农民，家里的收入很一般，我想帮家里赚点钱。这是我们的打电话位置，然后我们插两个打的两个小的卡，然后打一电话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的功能测试位置。生产这些东西，就生产完以后，他们生产完以后拿到2楼。我刚来到这里上班，有很多不懂的地方，我们组长就一遍一遍的给我讲，这个怎么做，那个怎么做。卡槽呀，充电地方，插耳机地方，生产完以后拿到3楼关注板，在1楼生产完，生产成这样子，切小块。公司给我们免费提供了住宿的地方，还有人带着我们去帮着买生活用品，帮我们把需要的东西都准备好。我们每天的工作就是8个小时，偶尔订单多了会加班2个小时，都会给我们加班费，周末都有正常的休息。现在我自己的收入比家里的还稳定，每个月的工资我都有多余的可以给妈妈寄回去，她很高兴我为家里赚钱了。刚来的时候很想家，后来越来越喜欢上这里了，大家都耐心地对待我，还有这里的工作，让我的生活有希望了。我想要学习更多的知识和技术，以后能够好好的留在这里。